兄弟们来看看这台车前轮抖动的多严重，吓得车主大哥呀不敢开了。出现这种抖动的现象，大部分的车主都会更换2次的传动轴走。今天我就来告诉所有的老铁们，出现这种问题，咱们如何正确维修。首先把2个前轮架起来，挂档跑起来，就知道这个毛病出在哪了。经过了车主大哥的描述，跑到70-80迈以上，跑得越快，抖得越严重。仔细看这个前轮，明显已经抖起来了，就是这个故障。难怪呀，车主大哥呀，他不敢开。如果您的爱车也出现了同样的问题，那么都像我这么险，前轮抖动的这么严重，如果不及时维修，会产生交通事故，真是啊，太吓人了。下面我就带老铁们一起来看一下维修的全过程。对于这种问题，我们首先要检查的就底盘的所有胶套有没有放亮。经过了检查，我们发现底盘胶套并没有放亮。在这里我要提醒老铁们的是，传动轴有这种放亮属于是正常，千万呢不要给它更换的。那么这台车的毛病出在哪里？咱们一起来看来。放动前轮，听这种声音，咣当咣当的，这明显不就是从方向机里传出来的吗？对于像这种电子助力的方向机，修起来会有说道。像这种电子助力的方向机出现了放亮，必须及时维修保养，否则你就会更换方向机总成，那叫一个贵。咱们的维修方法是，首先拆掉方向机的调整螺丝。现在的车辆电子助力的方向机越来越多了，有很多的老铁根本不知道，这个东西必须得保养。电子助力的方向机构造就是，除了一个电机，剩下的方向机就跟过去开没有助力的方向机是一样的道理。老司机啊都知道，过去咱们开的汽车没有转向助力，那么方向机你就必须得拆下来，及时要打油保养。电子助力的方向机跟液压的方向机绝对不一样，液压的方向机有助力有润滑，那电子助力的方向机没有油润滑，咱们必须要给它进行保养。看着方向机里边光亮有多大，一点油都没有了，没有油润滑间隙能不大吗？下面咱们就给它打入专用的方向机润滑液，把这一管油使劲的给它挤入到方向机内部。润滑油只要进入到方向机内部的力齿和力齿之间，那么2个齿轮就得到了润滑，方向机自然而然用的时间就会长。为了让润滑液有效的进入到方向机内部，必须左右的打方向，让油啊更快的输入到方向机里边。由于之前方向机内部严重的脆裂，导致了方向机内部的横齿与力齿之间磨出了大量的间隙，方向机间隙大了，跑起来自然就会产生了前轮抖动。由于之前方向机内部间隙比较大，咱们在安装方向机调整螺丝的时候，必须要往里边多调半圈就可以。最后锁紧方向机，下面咱们就晃动前轮，看看还有没有之前方向机出来的嘎噔嘎噔的音响。经过晃动的前轮方向机异响声消失，方向机的异响已经解决。下面呢，咱们把2个前轮再次给它架来跑起来，跑到70-80迈，看看还出不出现抖动的现象。来把车打着挂档，跑起来，咱们呢一起来看效果。好，现在呀是低速行驶，来加油门，跑得更快一些。车速啊不断的在提升，前轮抖动的问题也解决了，这2个前轮也是非常的平稳。此台车咱们就以不换件的方式，把问题啊给车主大哥解决了。看到这里的老铁们，关注我，每天分享不一样的故事，你下次遇到直接秒杀。